喂，什么是好色？哎，好色，每一个男人都懂啊。错，是有点麻木的意思。对，不过苦涩之后就是甜蜜。一言难尽，一天又一天，无所不谈。昨天、今天、明天、后天，话题依然，言归心声。都是一站，有何感想？男人世界共去一趟，敬一杯吧，不见不散。难言之隐，哦哦哦，男人的眼中女人比我强。生活奢侈快乐我没得谈，言不由衷恶人世界过后走了样，却不小心却不经意围上了墙。之前之后在人海里，就这样的错过了好几趟，隐瞒了枯萎的情，每天已习惯。我们却是好男人，好男人，在啤酒泡泡里有好歌重温。这些日子一起走过，重新整我两本知己，干杯吧，丰盛人生。我们却是好男人，好男人，在两两冰块里才流入心声。言难尽，难言之隐，在你的心，这种感觉是否曾经就相助我们。